无论是阴雨还是天晴，彼此相拥，穿越风雨和泥泞，有你。这个好，我也觉得这个好。这个呢，赤霞珠、品丽珠、梅洛混酿的比例非常完美，而且熟化时间应该超过了20个月，口感层次清晰，单宁细腻，果味丰富，应该是大众都会喜欢的味道。说的不错，可是我还是不太满意。作为红酒大师的新酒来说，总感觉缺少些什么，不够突出。你这么快就要启动新酒啦？我想邀请你加入，愿意吗？你好歹也是我的徒弟，自从去了安达集团，在我这边3天打鱼2天晒网，没良心的东西，白栽培你了。现在是给你一个回报施恩的机会，愿意吗？不是，我是最近过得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我听说你升职了，这你都知道？看来许明辰、许晴然对你还不错哦。那你那边是不是更忙了？以后更顾不上我这边了。不敢，我会好好考虑的。那我等你答复。好的，师傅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酒店1年1度的进口红酒采购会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跟往年相比，今年最大的不同就是增加了国产红酒的比例，这主要是为了迎合市场的变化。国产酒近1-2年来发展迅速，势头强劲，我们要尽早地接触有潜力的供应商，达成长期共荣的合作关系。这件事对于我们酒店来说具有重要的战略意义，不能马虎。所以今年的采购会还是由白总监负责，流程参照往年，只是在过程当中增加一个国产红酒供应商的筛选环节。明白。大家都知道，咱们行政酒廊又多了一位陆总监，所以安秘书过来跟我商量，决定今年的采购会就由白总监和陆总监2位共同负责。白总监依旧负责进口红酒的采购，流程跟往年一样。陆总监就负责国产红酒的采购，白总监可以给陆总监一些专业性的指导啊，专人专项。大家有什么意见？陆芬芬她没有红酒采购的经历，这么重要的任务交给她，她难以胜任的。既然是2位总监，另外1位总不能闲着。所以陆总监，安秘书对你委以重任，你可千万别让他失望啊。安秘书果然骗进陆芬芬啊。所以啊，我们才要早做打算的。白总监，你也说过了，这个陆芬芬是不懂得采购的，交给她这么重要的任务，她能胜任吗？我到家了。你跟他住在一起了？你们发展的够快的。这2天谢谢你啊，师傅。联合出新酒的事情，预计什么时候给我答复？我还不知道呢。这次的新酒呢，会是一个系列，而你会负责其中的一款。真的？我来负责吗？你还可以为它命名。那我可以自由发挥？当然。行，那我一定尽快给你答复。师傅，时间也不早了，你也赶紧回去吧，我先走了。我看着你进去。
你在家呢？回来了。嗯，刚飞利浦送我回来的。我看到了。吃醋啦？飞利浦是你弟弟耶。我当然知道他是我弟弟，可是他我最喜欢你了，你还在担心什么呢？这么晚了，我能不担心吗？我知道，我这段时间工作太忙嘛，没有太顾及到你。你最好了，你知道我全世界最喜欢你了。再说，飞利浦他是我师傅，而且我就把飞利浦当做弟弟。什么？我把飞利浦当做弟弟呀。我是你男朋友，他当然就是你弟弟。笑啦？笑了就是不生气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天飞利浦说让我做一款自己的红酒。挺好的，这是每个红酒大师的梦想。但是我还没有想好，因为我最近真的太忙了。你的意思是让我减少你的工作量？才不是，我是在想要怎么办呢？我这得先把酒庄的事情解决好，还有总监的工作我也得做好，最后再来想自己的事情。你知道就好。我知道，但我还是好激动啊！你知道的，我一直都想做一款自己的红酒，又平价又好喝的那种。你知道吗？这世界上有句话，叫做鱼与熊掌不可兼得。我懂啊，可是那些高端的红酒真的太贵了，特别不友好。我要做，我就做一款能让大家实现红酒自由的酒。不相信啊？我知道你们这种人喝酒呢，喝的不只是酒，而是一种身份的象征，所以没有最贵，只有更贵。我以前跟你说过，我的父亲也是白手起家，他以前想做的也是平价红酒。真的啊？我从来没有听你提起过你父亲的事。我很想他。如果当年没有出意外，我和天然的命运都会不同。你别伤心了，对不起啊。芬芬，你不会明白，你对我意味着什么。自从我父亲发生意外以后，我就像变了一个人。我要坚强，要带领集团发展，要成为姐姐的依靠。有时候我都会觉得，我变得不像我自己。直到遇到了你，你让我的人生闪闪发光。其实你也点亮了我的人生。在我温暖掌心，有你而存在的爱情，一起牵手走成美丽的风景。无论是阴雨还是天晴，彼此相拥，穿越风雨和泥泞。有你而存在的爱情，每一秒心动都期待着光晕。可以吗？我会守护这一份约定，守护这份爱到永远，到无尽。
睡醒了？嗯。